中华职棒热身赛，全垒打轰不停的日常，球迷看到麻痹，主播也快要找不到文字形容。目前总计23场官办热身赛，5支球队已经合力轰出80支红 run， 大家不免讨论，到底是弹力球再现，还是中职真的进化成为打者联盟？各队猛打的可能原因，球员们也有自己的解读。看得出来，就是各队的投手可能就是调整的没有像正式比赛这样，对啊，所以就是我觉得打者可能调整的比较快吧，因为毕竟也一直在出赛，也热身赛自办的比赛，红白赛，对啊，所以就是调整上可能会来比投手会来得快一点。因为一开始的开季是在3月中嘛，所以我相信大家都准备得很快，然后也很进入状况，所以打这么好是我觉得是蛮正常的，但是我觉得一整季如果要维持那么高档，就像之前我看过那个兄弟总教练他有提过，他也担心这个状况，整季要维持那么高档的打击很难，但是就像我讲，我们这也是我们球队为什么现在很追求团队攻击这方面。比起去年官办热身赛11战总计16轰，场均1.5支红 run 的产量，今年每场平均就有3.5支全垒打的水准，简直是大跃进。但看在打滚17年的投手常青树潘威伦眼里，肯定打者的进步，但倒也不用担心。这几年中职的打者确实在打击方面的能力提升了不少。那准备的情况不一样啊，那毕竟从投球的体力也好，肌耐力也好，那能够应付漫长的球季才是投手的功课嘛，可能会比打者还比较慢进入状况，那我觉得不担心啦。中职新球季从原定的3月14号开打，一路延迟到4月11号才进行。新冠肺炎打乱的不只是赛程，也影响着选手的调整节奏。如何延续高档，不让疲劳在赛季中提早出现，成了最大的考验。未来体育新闻采访报道。